己的语言，圆自己的梦想。那我简单跟大家先分享一下哈。其实我们都知道学英文，其实讲英文没什么难的，你就跟他一样讲出来就好了。是。好，但是人家听不听得懂，他加的是，你只要愿意讲就好。那基本上呢，如果你真正想学好英文呢，为什么我说学我们的英文，你学完之后，你的中文会变更好？是。对，它神奇的地方在哪里？接下来就跟大家娓娓道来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其实这边有个重点就是逻辑。好，你的逻辑如果跟外国人不一样，你讲出来英文永远对就跟他不一样，他就不见得听得懂，因为你虽然讲的是英文，但是他听起来像中文。OK， 那我们厉害的是，你学完英文之后，你讲的中文听起来像英文。对，所以这就是我们有灵魂的地方。对，哦，那要怎么样呢？在30秒的时候呢，吸引人家注意。那要怎么样在演讲的时候呢？要怎么铺陈，让人家引人入胜？那怎么用呢？肢体语言呢？让大家全神贯注。哦，怎么样让观众印象深刻？怎么样让观众最后采取行动？这其实是我们就是在，比如说遇到老板谈生意的架构，是没错。最后行动是什么？买单，好，掏钱出来跟你做生意。要怎么做到这件事？我们以西国际怎么做这件事呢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们从今年，我们不算新的公司，1年多，从4月开始，我们现在不到1年的时间。4月的时候呢，我们帮30杂志出了2本工具书，啊，这里面的内容全部都是我们写，啊，小弟在下刚好在里面有写了4页，啊，有4页是我写，剩下的都是我合伙人写的，对，但是能写4页已经不简单了，对，重点是这2本不是我们花钱请他，叫我们帮我们出，是他花钱叫我们帮他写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精准的跟他讲说我们的能力在哪里。接下来紧接着 Cheers 杂志来找我们，开始呢我们在 Cheers 有专栏，酷星发声有专栏。30杂志专栏，接下来环球生技也找我们，为什么？因为生技业也要国际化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台湾市场越来越小，你不做国际全世界的生意，最后你的业绩只会萎缩。接下来数位时代找我们，紧接着女人迷找我们。OK， 经理人换日线到最高级的商周，我们封顶了。从今年的4月到现在几月？12月，8个月的时间。所以各位想不想做自己的品牌？想不想让人家来找你？所以你们要找谁？器材组？不是，不是只要找器材组，对，是要加入 BNI， 好吧？长佑白金分会，好不好？我们格局很大的。OK， 所以呢，我再跟大家讲说，刚刚说做自己说的，说自己做来说，好，没关系，啊，反正你说什么你就做什么。那我们呢，就是说到做到。好，今天我在跟大家讲说做品牌的时候，我们是有实际的案例。好，接下来这个是目前台湾前三大学习平台。对，第一个是 Voice2， 这个是应该很多人有看过，它大概是全台湾有100万的观众。对，哦，他的创办人是我们的学生。好，接下来这个。Yota， 它专门是针对职能学习做线上的教学，比如说怎么经营管理之类的。那这个呢是各类好是不同的，比如说编织羊毛等等之类的学习。哦，3个领域不同，所以他们其实定位很清楚，有没有？你看做品牌都要这样。这3个人3家都是我们的学生，好，他们已经创业应该超过3年以上，算是很成功的新创产业。但是他来找一家还不到1年的公司 ，OK。因为他们要说世界的语言，怎么样？远距离的飞行，是这样哈，你设计的你讲不出来的。OK， 好，那为什么要找以西国际呢？啊，因为我们讲的是国际化，我不是跟你讲英文。对，那国际化有什么事？第一个就是你要有辩证思考、独立思考能力，人家给你讯息呢，你要能够自己分辨、转换出来，而不是说人家说啊冲你就跟着冲，错哦。那另外你要精准表达，你要知道你的受众他想要听什么，这样你才能够把你的表达，把你的品牌精神精准的表达出去。那紧接着呢，紧接着就是清楚的诉求、实证、结论，很简单，只要做这3件事。那另外呢，国际礼仪的部分非常重要哦。就像你到国际上，你要做世界的生意，你如果不知道怎么跟他应对进退的话，不好意思，他不会跟你做生意。那接下来呢，多元文化的理解能力。我们做生意不是只有跟美国人，我们有跟东南亚人、阿拉伯人、中东人等等，他们有一个国际的公共规范，所以呢，这边就会教你们做这件事。OK， 好，我们不只是告诉你该学什么，而且我们会告诉你，你到底为什么要学这件事情。对，所以呢，我的好的引荐呢，就是想在 BNI 系统把生意做好做大的人。哦 ，OK， 各位一定不相信，我1对1做到现在，我已经把1对1拿出去做生意了。是。对。我拿出去1对1的表叫他写之后，他还要给我钱。是，所以呢 ，BNI 是一个真的很厉害的系统，只是看你会不会用。然后理想的引荐是企业中高阶经理人，或者是想移民、留学考试、跳槽外商的上班族。
那梦幻引荐呢，就是大型企业主以及总经理，这个已经是我们的学生，这个也是我们的学生。奥美广告2月开课，对，教他怎么做国际品牌。不好意思，他是做什么的？他是做广告的。他教我做什么？教他做国际品牌。好 ，OK。所以呢，各位要说世界的语言，圆自己的梦想，记得就到以西国际是他设计的。OK， 所以请记住，价值升级找爆音，灵魂美语在一起，让大家沟通赚钱没问题，站上国际世界一，谢谢。